重生游戏，暴风雨中的金元宝女王。第1章，骆驼与重生。季菲菲30岁，刚被交往3年的男友无情甩掉，理由竟然是为了一个游戏里的女角色。失恋如刀割，她颓然发现自己也已破产，仅剩一台价值不菲的游戏接驳器。酒醉后，菲菲眼前一黑，醒来时赫然发现自己变回了10年前那个懵懂小女孩。手机显示系统提示，玩家无法下线，游戏已进入重启模式。这是命运的重开，她决定不再受人摆布，而是要在这场人生大游戏中打破所有束缚，活出真正的自己。第2章，新生的规则。重生后的季菲菲拥有系统赋予的逆转金元宝任务，每当完成任务，她便获得金元宝，可以用来改变现实中的某些事件。游戏世界与现实交织，菲菲发现自己的决策能引发蝴蝶效应。她拒绝依赖美男 NPC， 反倒大力招募各路大神帮忙赚钱与战斗，构筑属于自己的商业帝国。第3章，疯狂商战与意外同盟。菲菲用金元宝成立游戏科技公司，改良游戏接驳器，吸引无数玩家。就在这时，昔日游戏女神也出现了，她竟是男友利用的那个虚拟角色原型，真实身份令菲菲震惊。两人从竞争敌对到勉强合作，菲菲开始展露她天生的商业头脑与超强谈判技巧。她的资金越滚越大，却也招来敌人暗中阻挠。第4章，爱恨交织的游戏人生。菲菲遭遇前男友再次挑衅，意图夺回昔日资源与控制权。菲菲不动声色，利用系统任务和社交网络揭露她的背叛和虚伪，成功翻盘。同时，她发现身边的几位大神逐渐走入她的生活，带来意外的情感波动。谁才是她真正值得依靠的人？第5章，命运大反转与终极试炼。系统出现异常，游戏世界与现实的界限越来越模糊。菲菲面临前所未有的终极挑战，要在虚拟与现实间选择命运，还是成为真正掌控自己人生的女王？她携手盟友们，一同揭开背后隐藏的巨大阴谋，甚至牵扯到高层权力与未来科技。第6章，金元宝女王的传奇。在风暴中心，菲菲用智慧和勇气打破束缚，建立起属于自己的王国。游戏与现实融为一体，金元宝成为她不朽的象征。她不再迷恋那些虚假的爱情和华丽外表，而是用行动证明，只有坚持与自信，才能成为真正的赢家。第7章，风暴中心的阴谋。重生之后的季菲菲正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扩展她的游戏科技公司，但就在这时，一连串诡异的数据异常开始在系统中出现。游戏世界的核心数据被神秘黑客入侵，危及她的王国根基。菲菲察觉这一切背后藏着一个更深层的阴谋，有人企图借由操控游戏世界，进而影响现实的权力结构。这些黑客不但拥有极强的技术实力，还有着不可告人的政治背景。他不得不依靠自己招揽的大神们一起破解谜题，阻止这场数位风暴蔓延。同时，菲菲在调查过程中发现，那位曾是她男友游戏女神原型的神秘女子，竟与黑客组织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两人的关系瞬间变得诡谲难辨。第8章，心计与背叛。随着调查深入，菲菲发现公司内部有人暗中勾结黑客，意图在背后操控她的资产。这位背叛者竟是她最信任的高管苏莫林。面对突如其来的背叛，菲菲愤怒而冷静，她利用系统赋予的金元宝力量，设计了一场完美的反击。在一次高层会议上，她当众揭穿苏莫林的阴谋，成功收回公司控制权，并使对方灰头土脸落幕。这场风波不但震慑了敌人，也让菲菲更加坚定了只信自己的信念。第9章，意外的盟友与爱的萌芽。在这场风暴中，大神团队的队长冷峻神秘的楚漠然渐渐走进了菲菲的生活。楚漠然不仅技术卓越，还有着出乎意料的温柔与体贴。两人在并肩作战的过程中，逐渐产生了微妙的情感火花。楚漠然的冷峻外表下，藏着一段不为人知的悲伤过去，而菲菲的坚强与真诚，成了他心中最暖的光。菲菲开始怀疑，这次重生或许是命运特意为她准备的礼物，不只是事业的成功，更是情感的救赎。第10章，虚拟与现实的边界。系统异常逐渐加剧，游戏世界的规则开始紊乱，甚至出现玩家意识与现实重叠的危险。
菲菲被迫面对这个由系统隐藏的终极秘密，原来她所经历的一切，不仅是重生，更是一场跨越现实与虚拟的存亡大考。如果不能掌控这场风暴，她将永远困于游戏与现实的夹缝中，无法自拔。楚墨然与菲菲联手，尝试破解系统核心程式，寻找重启之法。第11章：终极决战与觉醒。黑客组织发动最后一击，企图夺取系统控制权，将整个虚拟世界转化成他们的私有领地。菲菲与楚墨然带领大神团队迎来终极决战。一场惊心动魄的数据风暴与心灵碰撞中，菲菲终于觉醒系统隐藏的真正力量。金元宝不仅是货币，更是一种能量，能改变整个世界的规则。他勇敢地面对恐惧，以智慧与勇气成功击败敌人，重建了游戏与现实的秩序。第12章：钢铁女王的皇冠。风暴过后，季菲菲成为公认的游戏界与科技界双料女王。她不仅掌握了游戏世界的主导权，更开创了全新形态的虚拟经济体系，改变了人们的生活方式。楚墨然成为她最坚实的伴侣，两人携手面对未来的挑战与未知。菲菲明白，金元宝带来的不只是财富，更是成就自我、掌控命运的力量。他站在巅峰，笑看风暴来袭，淡然说道：“让风暴再猛烈些，我准备好了。”第13章：一维裂缝与灵魂交换。平静未久，系统侦测到一个一维裂缝正在游戏与现实之间扩大。裂缝内的能量仿佛来自平行时空，逐渐吞噬了高级伺服器与大量玩家意识。更恐怖的是，裂缝导致部分玩家与 NPC 的灵魂交换，而菲菲竟在一次进入裂缝探索时，被迫与游戏中最传奇的魔女基罗娜灵魂对调。她成为魔女，处于游戏中的反派阵营。唯有完成裂缝核心的试炼，才能回归真身。楚墨然为救她，冒险登入最危险的异界副本亡灵之城，而那里竟藏着她失散多年的兄长。第14章：魔女的审判与心灵幻境。作为基罗娜，菲菲历经魔域试炼，她被迫审视自身的7宗罪：贪婪、傲慢、愤怒、怠惰、嫉妒、暴食、色欲。每一场试炼都具象为现实与前世经历的幻境，逼她面对内心最深处的恐惧与欲望。在嫉妒试炼中，她见到过去被前男友背叛的那一幕；在傲慢试炼中，她看见自己掌权后如何冷落曾帮助过她的人。他痛哭、愤怒、崩溃，最终在绝望中选择了原谅自己。这一刻，魔女的心智彻底崩解，裂缝也出现破绽。第15章：天地逆转与王座交替。楚墨然在亡灵之城奋战7日7夜，最终成功找回兄长楚岚。原来他早已成为另一维度中的神级意识守护者。兄弟重逢，楚岚牺牲自己的能量，为菲菲注入记忆之光，帮助她恢复灵魂归位。菲菲与楚墨然携手回归现实，并发现裂缝已蔓延至整个虚拟主机中心，全球玩家皆被卷入意识困境。他下令封锁系统，进行全体同步重启计划。但这意味着所有人的记忆将被归零，包括他与楚墨然的所有共同记忆。第16章：爱的选择与再一次重逢。在重启倒数的最后5分钟，菲菲选择留下自己一份记忆档案，嵌入金元宝系统核心。如果我们有缘，便会在金光闪闪之处再相遇。重启完成，全世界游戏玩家意识重生。菲菲化名为金茶小姐，重新开启一家小型游戏咨询工作室。有一天，一位熟悉又陌生的青年走进店里，他带着一张金元宝纸条，说道：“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想订一杯金光闪闪的咖啡。”菲菲怔住，然后笑了。结局：金光闪闪，风暴不在。他与楚墨然再次相识相知，虽然记忆被抹去，但缘分早已根植心底。两人从平凡中重新出发，再度联手建立元宝科技，成为新时代虚拟与现实共融的引路人。金元宝系统被永久保留，作为纪念，也作为信念。不管命运如何重启，只要愿意相信，勇敢选择，就永远不会迷失。后记：女王的低语。这不是一场游戏，这是我们的生命。季菲菲语录。从被抛弃、重生、游戏称霸，再到选择放下一切，菲菲用她的方式告诉所有人，真正的胜利不是打败别人，而是打败过去那个不被爱的自己。风暴过后，她仍然爱金元宝，也爱自由。
但他更珍惜的是一杯咖啡、一双明亮眼睛，以及一个能为他重新走进风暴中心的身影。愿所有曾跌倒、迷失、错爱的你，也能在时光的裂缝中重启命运，重拾自我，成为你人生里的金元宝女王。